好的，时间来到了9点39分，马上进入海峡论坛今晚第2个讨论的话题。中共人大政协两会正在北京召开，而针对两岸关系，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表示，基础不牢，地动山摇。他强调9·2共识对两岸互信是极为重要。这是不是北京企图影响台湾2016总统大选的一个起手式？民进党主席蔡英文要如何接招？正在香港访问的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又是不是有可能和习近平会面呢？在另一方面，北京当局沿着海峡中线划设的这个 M503新航线，虽然已经延后实施，并往西移6个海里，那么对两岸关系造成的影响究竟有多大？而从一连串的发展来看，北京对台的策略和工作究竟做出了哪些调整？我想先请就在华盛顿现场的蔡达先生跟谈一谈这两会期间，习近平谈的这个所谓的地动山摇，是不是真的可能预示了两岸关系出现所谓很重大的变局呢？我想就是他是在先警告这个，现在因为在台湾目前看起来好像民进党很有可能赢得2016的选举，那么他要提出总统候选人之前，他们就要先提出警告，在你提出你对两岸关系的一个论述之前，这个台湾的民进党的这个总统候选人要提出的这个论述之前，他必须要先警告他，你提出来之后，我不能接受的话，我就会做一些动作。那么这个问题呢，在目前来讲，我想这个北京已经有做好一些准备了哈。因为就像前几天这个海协会副会长孙亚夫先生呢，他算是像这两岸问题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智囊啦。那他就讲说，我们有把握把问题处理好，不管有发生任何重大变化。他就已经强调说，今年还没有问题。今年为什么没有问题？因为国民党还是执政的。那么明年呢就不敢讲了。但是呢，他说我很有经验，因为我们2000年的时候已经处理过这个问题了，所以现在呢，在处理民进党有关的问题呢，我们知道怎么办。那么他其实他意思也是说，不只是我们知道怎么办，华盛顿 DC 也知道怎么办。OK， 所以呢，那么另外一个呢，他们有这一点我们看得到，就是说他们虽然强调9·2共识，但是他们强调的是9·2共识的精神，不是说一定要用9·2共识这个名词。也不一定要说一定是9·2，他们这部分是很有弹性的。只要你承认你是中国人，只要你是我们还在一起，我们是亲兄弟一家人，那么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你怎么论述？你怎么解释？你不要用9·2共识这个词无所谓，所以他们是有这个弹性的。对，有这个弹性在这里。只要你认为我们还是一家人就可以了。但是这个东西就是其实也是最大的矛盾点，因为中国大陆目前其实一个最基本的战略观点就是说，两岸不要发生冲突，其实他们并不希望发生冲突，所以你民进党只要在他的范围内，在可行的范围，他们可接受的范围内，他都可以接受，也愿意接受这个解决的办法。所以他现在是很有弹性的。所以现在他们其实跟美国一样，都很担心你这个3月底4月初的时候，你蔡英文在接受民进党提名的时候，会提出什么东西来。民进党要接受，国民党要接受，还是说这个华盛顿要接受？北京要怎么样可以接受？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不只是北京，华盛顿也在看。对。好，继续请教李华秋老师。很多人都说，这是习近平所谓讲的这个基础不牢，地动山摇，是对这个台湾2016总统大选的一个起手式啊。他已经画下一条线，就是要对这个台湾的总统大选来定调。那么台湾的朝野如何接招，大家都在观察啊。那跟我们介绍一下台湾这个民进党跟国民党的一些最新回忆，还有台湾的民意又是怎么看习近平这样的一个说法呢？李华秋老师。是的，那么这一次的这个两会，习近平跟大陆的总理李克强相继都有谈话。那么其实谈话的重点就不外坚持9·2共识，坚决反对台独。那么这一个起手式来讲的话，2012年的时候的总统大选，中国大陆提早8个月来操作处理这样的一个台湾总统的大选的方式。这一次的话，提早10个月，那么可见呢，中国大陆是急的。在这个急的状况之下，那么习近平的这一个讲话就特别的值得我们去注意。我这里面特别观察习近平有一个讲话非常非常重要，他说，两岸关系的这一个发展取决于中国大陆的这一个稳定的发展。这一个谈话是非常重要的。也就是说，中国大陆的这个发展稳定，台湾才有一个稳定的一个健康的环境。如果没有这样一个关键因素的话，那么可能9·2共识的基础如果有断裂了一天，那么就地动山摇。这个话讲给民进党听，事实上也讲给广大的台湾民众来听，因为毕竟蔡英文或者是民进党有没有机会执政，他的机会在人民的这一个选票之上。所以讲起来的话，其实说讲给民进党听，我
我个人认为倒是真正讲给台湾广大的同胞来听。那么同时里面呢，习近平还讲到一句话特别值得注意的，就是他说两岸台湾跟大陆同属一个中国，在这个原则之下，如果不被破坏，台湾的各政党或者是各个团体都可以到大陆来进行交流。这个谈话其实是一个非常值得关心的，就是同属一个中国，他进一步呢再来重申这样的一个论调。也就是说，去年的9月26号，习近平那么召集台湾的这个统派的团体，那么特别释出一国两制这样的一个论调出来。在这个论调之后，整个台湾不管是朝野都对这个论调非常非常的这个不高兴，也不能够接受。对照于到现在差不多半年的时间，习近平在这个时候又提出9·2共识，那么坚决反对台独，甚至于两岸一家亲等等。那么看起来这一次的这个谈话，台湾的这个政府呢，也是一贯的这样的一个阐述，就是也是一样坚持9·2共识，但是呢多了一中各表。那么大陆事实上坚持9·2共识，但是他们并不在意一中各表，因为一中各表对中国大陆来讲，它坚持的是一个中国原则，各表那就变成台湾的这一个表述跟它的表述是不一样的。因此从这个论调来看的话，在这样的一个基础的状况之下，民进党的这一个蔡英文，他也提出3个坚持，3个这一个有利，在这一个3个坚持跟3个有利来对照习近平的这一个谈话，以及习近平所提出的4个坚持或4个面向来看，看起来民共是没有交集的。那么在没有交集的这个状况之下，未来假定民进党真的有重新执政的这个机会，那么在9·2共识这个基础没有办法形成共识的状况之下，恐怕美国因素的这个力量就非常的重要。因此，未来的这个蔡英文到美国去接受面试的这一个谈话，是观察两岸关系未来进一步有没有可能更平和，或者是更焦躁的这个非常值得进一步观察的这个时间点，这是呢必须各界来关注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焦点。是的，的确，感谢李华秋老师的分析。那么，除了观察习近平的谈话，我们要围绕最近两岸关系的一些新的发展，可以观察北京对台策略的一个调整。我想把时间交给在台北的主持人叶博弈。好的，谢谢东尼。那么最近两岸还有另外一个争议点呢，就是这个 M503 航路的这个问题，目前还没有完全的解决哦。那么大陆方面是说延迟使用啊，但是并没有说完全不用啊。大陆民航局空管局长车进军他先前呢，在这个开放这个大陆的这空管中心带这个台湾媒体去参观的时候，他就强调了，他说 M503 航路不是暂不实施，只是延后启用。那么如果这个内陆航线拥挤的话，还是势必会启用 M503 航路。他也说，如果这个台湾泛政治化来看待这样的一个议题的话呢，把航路再向西移，反而会压缩到原本中共的军事飞航区域，届时反倒让军事飞航区向东移，而且会对两岸和平造成不利的影响。那么就大陆这样的一个说法，想先请教这个在台北的李华秋老师，您同意这样的看法吗？大陆的这个说法当然是考虑到它内部的这个飞行的这个安全，以及它的这一个军事的这个战略的这一个运用的这样的一个技巧。那我个人认为这一次的这一个两岸的协商，那么大陆呢启用但暂不实施，这当然是一个缓兵之计，主要是让台湾内部的这个反弹声浪不要呢这么激进。但是呢，从整个飞行管制的安全来看，以及空军的这一个作战演习的这一个状况来看的话，我认为这个西移6海里来讲的话，虽然在这个飞行的这个安全管制来讲是有起到局部性的这个作用，但是对空军的这一个演习，或者是未来真正有战争的发生的话，恐怕并不能够达到空军演习的这样一个目的。但是呢，毕竟台湾并不是 ICAO 的这个会员的组织的这个会员，那么中共在提出这样的一个航路的这一个实施的时候，其实是已经透过 ICAO 的这一个同意，那么同时也跟美国协商讨论过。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观察的话，当然在法的立场来讲，中国大陆当然是站得住脚。不过就对台湾民众的这个感受的这个情理这个部分来看的话，我认为大陆应该是有必须要再进一步去思考两岸关系的这一个和平发展重要，还是它的这个航空管制的重要。当然，这个
两害相权取其轻的这个状况之下，这当然是一个困难的一个决定。但毕竟呢，两岸的这个和平发展的这个前途呢，应该优于这一个飞航的这个安全的这个考虑，是不是中国大陆会不会重视？我想未来应该会有一定程度的进展。好的，谢谢李华球老师。那么刚刚这个李老师也提到，美国也有这个反应啊。那么美国国务院副发言人玛丽哈夫呢，对于中共宣布这个延后启用 M503呢表示欢迎。我们来看一下玛丽哈夫他的发言。We welcome the decision to delay the implementation of these. 我们欢迎推迟实施新航路的决定。中国政府宣布将实施这个新航路时，引发两岸关系的紧张。我们再一次敦促中国跟受到提议中的台海上空新航路影响的相关各方接触，并进行协商，确保对这些航路的担忧得到充分的缓解。那么以上是美国国务院副发言人玛丽哈夫呢，他对这个中国大陆暂缓启用 M503的这个看法。那想请教在华府的蔡德良先生，就是说，刚刚这个李老师也提到过了，就是其实这个中共在要准备启用 M503的时候，他除了跟台湾没有好充分沟通之外，他跟美国也讲过，跟 ICAO 讲过了。那现在他延后实施，那美国又表示欢迎，那这之中到底美国他的这个心理的盘算或者是他的这个考量是什么呢？可不可以请您为我们分析一下？是第一个就是我们了解，就是说这个已经在这个 M503已经在国际民航组织已经申请了，那么所有国家呢对这个问题都有考量过，那美国也不例外。那么其实呢在这部分我们可以了解，在国际民航组织同意的时候，就美国也是同意的。那么在技术上呢，这不是问题。以就民航来讲，就一般的那个航空来讲，这不是问题的。那唯一的考量当然就是台湾的军方的考量。那因为台湾的军方的考量呢，那所以这个台湾的整个社会、整个民间呢，都对这个事情表示关切。那么美国呢，对这个航线的这讨论的情况、关切的情况，其实最主要就是两岸的关系不要因此而受到影响。所以他们希望两岸的关系持续和平的。有善意的进展，所以这个问题其实美国关心就是两边讲好再实施，就是这么简单。至于说其他的问题，他们就没有考量。其实对他们来讲，他们也觉得不应该有这个所谓军事上的问题的考量才对。好的，谢谢两位来宾，都您。好的，马上来接听电话。宁夏的高先生您好，请讲。宁夏的高先生，听到我们吗？你好，你好，请讲。主持人好，嘉宾好啊。我想台湾还是不要这个搞什么独立之类的，为什么呢？开机车要戴安全帽啊，这吃禁果要想后果。这个台独我认为是条不归路，还有两岸团结，那么兄弟同心，那么合则两利嘛，离则两伤啊。我还认为一个国家两种制度，你搞你的自由竞争的资本主义制度，我搞我的开明专制渐进式民主，我觉得这都是应该可以是和谐相处的。谢谢主持人。好的，谢谢宁夏的高先生。再接一位台湾的听众，新北市的黄先生，您好，请讲。基础不牢，地动山摇；921大地震，地动山摇；823炮战，地动山摇。今天的中国正迈向国富民强的太平盛世，老百姓都想过好日子，大家都极力避免天灾加人祸，不想再有兵荒马乱的战乱饥饿的年代。两岸的关系正常化，两岸的愿景要实践，大家都要有健康的心态去营造和平、和谐、合作。中国人不要再跟自己人过不去了。好的，感谢新北市的黄先生。看来海峡两岸听众们都很关心这个两岸关系会不会朝比较不好的方向去发展呢？我想请教蔡德良先生的是，我们知道这个刚刚李华修老师也提了，这个北京现在可能很急啊，这个大选还有这么长一段时间，他就已经开始先这个10个月了，10个月就要开始要画底线了啊，对这些台独或者说对民进党人士来进行喊话。那么我们知道这个马英九因为他执政表现不佳，习近平跟他现在会面的几率可能说是非常低了。那么习近平要如何透过一些台湾的重要政治人士来发挥影响力呢？可能也是我们观察的一个重点。我们知道这个国民党的现任新主席朱立伦已经抵达了香港，现在正在访问啊，明天可能也会重要的活动跟特首来进行梁振英来进行会面哦。究竟他会不会跟习近平会面，大家也很好奇啊。另外一方面，另外一个在两岸关系当中扮演一个重要角色的是立法院长的王金平，那他们最近也是说中国有邀访，但是他拒绝过
去。你怎么看？从台湾政治人物的一些动向来看，北京对台的工作现在进行到一个什么样的情况？还有，究竟出席会有没有可能啊？我觉得出席会这种很重大的事情，要事先花很长的时间在安排，有很多协调，说是目前看起来应该是不太可能，因为这个时间太短促了，香港也不是很合适的地点。啊，那么至于说，我想目前就我所了解的话，这个北京对现在台北的执政当局是很放心的，就是说，换句话讲说，不会有什么特别意外的状况出现，所以。一般来讲的话，国民党也好，马英九先生也好，在这一方面的做法还是算是很稳当的，很稳当的。那所以呢，就北京对现在目前这一年，2015年来这一年在选举前呢，这个问题是我想他们不大。那么现在主要为什么要10个月之前就开始这么做？主要就是怕你蔡英文把话讲出来以后，那么收不回去了，那就所以他先把这个底线画出来，你蔡英文在讲出来的时候就可以先考量这个问题。那假如说你有了这个画的红线了，有了先讲清楚的这个事情了，那你还是这么做，还是讲了一些这个不中听的话，或者说提出一些案子是不能接受的案子，那大家可能就很难看了。那么很可能美国也好，大陆也好，在选举之前就会做出一些动作来影响这个选情。这是必然的。感谢蔡先生。也最后大概1分半的时间，我想要请教李华球老师的是怎么看这国民党跟民进党2位现在的主席的一个反应在这个习近平讲话之后，当然看到朱立伦已经在香港了，他的动作怎么样来接招呢？另外你也提到说，民进党主席蔡英文来美国的面试，他讲什么话？相信现在也正在研拟美方正在密切注意看。怎么看国民党的主席现在对习近平回话的回应跟我们最后一个点时间1分钟做个总结。李华球老师。是朱立伦，那么这几天在新加坡或者是要到香港来这个访问。我想他这个访问是非常重要的，那会不会是一个大陆有一定程度的安排？我想应该是，也就是说朱立伦到香港的这一个一举一动，大陆都在听其言观其行。那么未来有没有可能出席会？那么目前看起来这个几率不高，但必然呢也会有一定程度的重要的两岸的讯息在这一次的这个朱立伦到香港的访问来出现，这是观察两岸关系未来动向非常值得注意的一个焦点。好的。另外，在民进党方面呢，很快跟我们谈一下，大概30秒时间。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他接下来动向。对，民进党主席蔡英文未来到美国去面试的这一个动向，我想呢，大陆比台湾还要关心。那么大陆一定会在蔡英文去美国谈论的这个重要议题当中，取得一定程度的进展来分析。那么从这个蔡英文的谈话当中，再来谱出大陆对未来在民共关系之间会走什么样的路呢？我想这都是非常值得期待。但重点，美国的这一个面试，蔡英文到底会讲什么话？未来才是呢两岸之间。民共关系之间一个值得我们观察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让我们必须要关心的一个焦点。好的，谢谢两岸这个2位来宾非常深入的一个分析那两岸未来局势的发展呢，可见还是非常的这个紧锣密鼓，我们会继续的关注。那么感谢各位听众观众朋友的收听跟收看，特别要感谢透过中广新闻网来收听我们海峡论坛节目的听众朋友们，谢谢大家。好的，由于时间的关系呢，今天的海峡论坛就为您进行到这里。我们感谢博弈，还有台湾中华战略协会的研究员李华球老师参加我们的节目，感谢2位，也要感谢在华盛顿现场的美金华人活动中心的董事长蔡德良蔡董事长参加我们的节目。更要感谢的是听众观众朋友们您的积极参与，提醒您来宾和听众观众发表是他们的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